好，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 layer 跟 dimension。通常我们在画完图形之后呢，我们会标注每个线段啊，或者是每个角度的长度或者是角度，这样让阅读我们画出来图的人更明白这个图形的比例啊，或者是每个各个长度到底是多少，更让人家容易了解。那通常我们在标记这些长度或角度之前，我们会先创造一个新的 layer， 让这个整个画面会看起来会比较清楚一些。对，那如何创造新的 layer？ 在右方之前我们谈过 layer list 的这个地方，按下一个正号之后，我们就可以创造一个新的 layer。那我现在为这个 layer 的名字叫做 dimension。dimension， 好，那我把这个它们的颜色都改成红色，那之后画出来的都会变成红色。好，按下 OK 之后，大家可以看到右方这边就多了一个新的图层。接着呢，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标注长度啊或者角度的工作了。那当然标注长度或角度的是由这个像荧幕上所示的这个功能键来负责。对，点选进去之后呢，我们如果要标的是长度，那就点选我现在滑鼠移动到位置的这个功能键，点选之后呢，这个功能就是我们选择两点，那它就会自动帮我们运算好它的长度。点选两点之后呢，我们还可以左右拖移，看我们想要标注离这条线多远。对，那假设这么远好了，那我再为大家示范一次，点选两个你要的标注的长度之后，你还可以上下拖移，让确定你需要让它距离这条线段多远。对，好，再为大家示范一次。好，大概就是这样子。那除了可以为线段标注长度，我们也可以为圆的直径标示长度。那如何呢？那就是点选我现在滑鼠移动到位置的这个地方，点选它之后呢，我们只要选择圆的圆周上任一点，它自动就会帮我们标注好了。对，那再来你就可以选择你要如何标注。对，那假设我要这样子标注，再点选一下就 OK。 那当然可以标注直径，当然也可以标注半径。那标注半径就是像我滑鼠移动到位置的这个功能键，点选之后一样是按上圆周上任一点之后，它就可以让我们再选择我们要如何标注。好，再按点选一下就可以确定我们要摆在哪里。好，那最后一个呢，我们要标注的是角度。好，那是我现在滑鼠移动到位置的这个地方，点选之后呢，我们首先选择两个点，两条线之后，它就会为我们标注两条线段中间的角度到底为多少。再然后也可以上下拖移，就会让它变大变小。对，好，那假设我要标注的是大小是这样子，那再点下确定这样就可以了。那也可以为弧，这个功能也可以为弧标注长度角度。对，点选圆周任一点就可以标注角度了。好，那现在大家会不会觉得现在这个看不太清楚原来的图的样子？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按下 layer 的这个我滑鼠移动到这个位置的这个地方的眼睛的部分，它就会把我们的这个图层就把它关闭，那我们就看不到这个图，这样会让我们的图形呢变得回复成原来的样子。可是如果我们再按一下呢，它又回来，对，这样又变得比较简单一点。好，那今天介绍就到这边。